好，我们说台湾政坛的珊珊风暴，最近来看啊，好不容易告一段落，但是在太平洋上的这一颗珊珊台风，你看到它来势汹汹，现在已经走到了日本南方的近海了，而且呢，透过卫星云图，你可以看到呢，它的台风眼清晰可见，代表它的强度持续在增强啊。目前呢，它是一个中度台风中段班的等级了，预计就会以这样的姿态来袭击日本哦。预计它的暴风圈呢，会在明天周三的中午左右开始呢，接触到日本九州这一带的陆地，接着一路呢，它会放慢速度席卷整个日本，而且它的路径走势看起来非常的恐怖。我们透过了台风的浅视路径，带你来看到这一颗珊珊台风啊，你可以看到不止强度强，而且呢，它走的这一条路径看起来对日本的威胁是非常非常的高的。你可以看到，我们说它的暴风圈在明天的中午左右可能会接触到日本九州这边的陆地之后，它就会来一个往东北的大转弯，而且这一转弯呢，包括了日本九州、日本四国、关西，甚至到周末假期，关东这一带都有可能受到它的袭击。如果路径持续往北走的话，恐怕连日本北海道都会受到影响哦。而且时间点影响的时间点非常的长，一路从明天开始到周末假期，至少就5天的时间。所以要提醒观众朋友呢，如果本周有要前往日本去出差或者是旅游的话呢，相关的航班资讯还有天气的状况，一定要特别留意了。反观台湾呢，今天高温炎热啊，因为今天呢各地水汽偏少的环境，你可以看到全台飙高温，普遍来看呢都有来到33到35度的高温，甚至今天很多县市，包括我们说背风侧的北台湾东半部地区以及高屏地区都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今天全台最高温在哪里？在台北市，台北市的市区信义区这边呢，来到了37.4度的高温。提醒您呢，明天开始虽然水汽会开始慢慢的增多了，但是明天整体的水汽还是比较偏少的一天呢，所以各地的高温还是要留意。降暑呢，针对了全台一共密麻14个县市发布了高温灯号，这些县市呢都有可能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闷热的天气，提醒您一定要多多补充水分了。至于中午过后会不会下雨呢？第二降水预测图带您进一步来看啊，您可以看到呢，其实，在夜晚清晨呢，中南部地区因为是西南风的一个迎风面，或多或少呢还是有一些迎风面飘雨的状况，但是不多。主要的降雨还是集中在明天中午过后，各地山区午后热对流的发展。但是这样的雨区预报，你也可以看到还是比较集中在山区，还有近山区这一带。所以观众朋友，明天高温炎热的一天，还有如果你中午过后要前往山区，就要特别留意天气变化。几件明天各地的温度要提供给您。北部地区明天高温炎热，普遍的高温可以来到34到37度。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明天是晴到多云的天气。南台湾的部分，明天白天的高温32到34度，留意清晨会有一些零星降雨。东半部地区呢，要特别提醒绿岛跟兰屿比较容易有强阵风。离岛地区的观众朋友，金门还有连江的观众朋友要留意，清晨夜晚比较容易有低云跟浓雾，影响能见度。以上就是这一节的气象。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